谢谢破的安排，还有校长的帮忙我不但是我一个人来，我还有我的太太，我太太也在这里晚一点她也会跟你们分享一下，好不好因为比较公平比较公平，我们男女的，我们的孩子已经20多岁，2个儿子都在加拿大外国，我们就惦念他们嘛，所以就离开香港了，就半年住在他们那边，8年的时间就回去，整个世界都是天主的地方嘛，对不对所以有些时候我太太说我想要一个家，我想要一个家我说我在你旁边就是你的家了嘛，对不对所以我们现在看天主的旨意，看前阵子我们在台湾2个月，现在在马来西亚2个月所以 Paul 就安排我们好欢迎你过来还有 Mary 欢迎我们就来到这边。好，我先问你们，因为我是非常非常的喜欢小孩子，尤其是小的小孩子所以我的儿子20多岁了，就不太那么喜欢了小孩子我非常爱他们，所以我那个时候我们有2个孩子的时候，我就特别的注意怎么去建立我们的关系，还有写下我们每一个发生的事情。这那么多年的经验，当然也学习嘛，怎么去弄好家庭。我问你们，你们有谁开车的？有驾车的执照？哇，差不多每个人都有。你们要学嘛，要考牌嘛，对不对？要考牌，用多久的时间？大概8年吧，差不多好，你拿一个开车的执照，要8年的学习练习对不对？你做父母之前，那么重要的一个任务，有没有上个什么课半年的考试的？有没有？没有。真可惜，做父母那么重要的任务，把一个胎儿变成小婴儿，变成了成年人，中间很多挑战。大部分我们学到的方法从哪里学到的？父母嘛，对不对？你看到长辈怎么做，如果你的父亲母亲或者亲戚朋友常常骂孩子，你就很快学到这样的很容易就骂他。如果你成长的这家庭是一个常常批评你的香港也有我的女儿不行的，不漂亮，明明很漂亮，她还是要这样子，好像是谦虚我们中国人说的，糟糕，那个孩子自信心没有了可是我们也学到这样子对待我们的孩子很容易，因为大部分我们学到的都是从父母学到的，所以我们现在一个好机会重新建立，尤其是我们有基督，我们信天主的，有另外一套价值观。我今天就跟你分享多一点点，好吧？这里有一些笔记，有2份，有3份，对不对一份就是我们今天用的，就到3点钟都要用这个，要填充的所以你要有笔还有1份是 discussion 讨论的题目1份是一会儿我太太跟你们讲的下午讲的，就是怎么样你的伴侣你的丈夫或者太太听你的话，哇，那个很重要，对不对？没有来的就糟糕了。我们来了，学到这个很高招，有7个要点我们下午再讲这个所以我们今天主要用这份，好不好？好，我们现在开始了。好，开始了。亲力父母我主要跟你们分享，就是其实亲力多，管教严，最后的目的是什么？就建立你孩子的品格。最后的目的是这样子为什么要这样子做？怎么去做？一会儿我跟你多讲深入的解释。主要我的觉得就是0到8岁了，你们孩子都是差不多这个年龄吧？是不是差不多有些长大了都20多岁了可是这个时间是最有影响力的父母，所以要珍视这个安排。所以Paul跳了这个题目放在主日学，哇，非常的棒。因为真的是我还回去吉隆坡，我的香港朋友他在一个国际学校，在吉隆坡香港过来嘛，2个孩子，他也邀请我去国际学校，这个拉萨兄弟办的NASA，你知道吗？一个修会的，一个蛮出名的国际学校。可是他们的孩子都是小学还有中学了我说这个对他们用处没有那么大，他说还是要来。当然还有希望，可是重点是0到8岁或者10岁。好，首先我要问你一个问题，
就是这个有4类，我们说有4类的管教的组合，跟孩子的关系有4类。哪一类是可以令到你的孩子变成怎么样的？而且哪一类会令到你一生都很快乐、很开心？做父母啊，很安乐。你们都说安乐吗？这个字有啊？对，那这里简单的分开了嘛，对不对啊？首先我看到这里是管教可以松，可以怎么样？很严格，对不对？可以很松很严。亲昵就是跟他关系蛮好啦，哇，开心啦，宠他、疼他，小可以很小的，可以很多的，对不对？这样子分，所以有4个组合，1、2、3、4，这个明白吗？这个明白，就是你可以亲昵的，亲昵小，就是不太理他啊，让他自生自灭。可是管教呢，也是不理他。他做了什么坏事情啊，欺负兄弟姐妹啊、朋友啊，抢人家的东西啊，你也不太理他。这是这个组合，明白？你可以亲昵多，哇，非常的爱他，常常陪伴他，常常跟他聊天，说笑话。可是可以同时管教很松，明白吧？这个是亲昵很多，管教很松，就是第2类。第3类是什么？亲昵是小，也是没有跟他玩的啊，只是很严格对待他。你们可能朋友都有啊，或者你家庭都可能是这样子。第3类，第4类是什么？亲昵很多，然后呢，管教很严，这个清楚了。第4类，好了，就是亲昵多，你跟他常常玩，可是同时很严格，就是他犯了错了，你要好好的教训他，这样子。好了，我问你，4类里面，你都应该是其中一个，或者你的丈夫或者太太。每一组会出现什么样的孩子，或者每一组怎么令到你会开心的，长远的开心，长远的安乐。每一类我跟你分析一下。亲昵小，管教松，对不对？这个是什么情况呢？刚才解释了。你跟孩子没有跟他抱他，很小抱他，很少跟他聊天。就是没有跟他怎么去玩的，可能很忙，有些丈夫可能要到新加坡做事，是不是没有时间的哈？有时可能是这样子，没有时间亲昵，可是呢，管教也很松哦，不太理他，他做错事，算了，看不见，我在看电脑，我在玩手机。这类型的情况出现什么的年轻人，将来你想象一下，会变成怎么样？你的孩子，就是没有人理的嘛，对不对？总的是2方面都不做，这亲昵也没有，严格对待他也不理他，所以就根本上就没有人理的小孩子，这个就成为那个不良少年了，很容易去吸毒啊，很容易去参加很古灵精怪的，因为他要外面寻求那个注意力，家里面不理他，基本上不理他，所以这个小孩子长大很容易变坏，简单讲就是变坏，走到黑道啊什么的。另外一类。亲昵很多，哇，很宠爱他，很疼他，做什么事都没事没事，我来照顾你啊，我帮你的忙，什么管教很松，他做错事，乱七八糟的，不理他，就有他不管他，这类型的少年长大变成怎么样？基本上是宠坏的了，对不对？变成很自我中心，因为每个人家庭都是把他捧得很高。宠他，可是不管他做错事，没有教训他什么的，所以变成什么？变成一个很自我中心、很自私的人。这个将来不会对你好的。好，第3类就是亲昵很小，管教很严了，基本上是个很严格的家长，有些时候很暴力，就是孩子做错哇打骂，比较很严格，做功课哇一定要督促，是不是督促他一定要做好啊，不做好不可以吃晚饭。我有亲戚是这样子啊，有没有？你们中间有可能有，对，很严格，不可以吃晚饭，如果做不好啊，很严格。可是没有跟他玩啊，开开心心的没有的。出现什么是年轻人，会就变成怎么样？变成一个
一个可能就有2个可能，一个可能就变成一个很害怕的年轻人，没有自信，没有自信心，因为从小都是别人的打骂，很害怕，很害怕哈。在学校也是很怕，不太敢交朋友。同时有另外一个可能很极端的，很害怕；另外一个是很暴力的年轻人，因为他从小就明白哇，原来暴力就是可以处理一切，对同学不好啊，很恶霸的样子啊。所以有这2个极端，也是不太令你开心的这样来看。好了，第4类怎么样？亲力多，管教严，对不对啊？就是你同时跟他玩啊，很开心啊，抱他讲故事啊，同时他做错了，欺负兄弟姐妹啊什么，你就很严格的管教他。这里有没有工人的？也有，家庭有了，有没有？香港我们比较多有菲律宾的佣人在家里面，这里多不多的？你们中间没有的，大部分是自己照顾啊。有些时候啊，一会儿我给你看一个短片，我拍了我的孩子很多短片。这些孩子吐口水啊，吐到工人身上，哇，这个管教要严。好了，亲力多，管教严会出一个什么好孩子？就是个好孩子了。年轻人将来他知道怎么去 behave， 怎么去跟人家接待，什么才是好的关系，不会欺负人，不会乱来。同时，他对人有信心，因为有很多爱，很多宠爱在里面。自己也有自信，对世界也很有信心，所以变成一个令到你一生都安乐开心的父母啊，这个是最好的，对不对？你可以明白了我的推荐。另外，如果你说我不是这类，那哪一类比较好？排第2的，你觉得是哪一类比较好？那觉得没有对还错的，觉得这个第2好的，举手给我看看。大胆一点，有啊，有没有？好，觉得这一类没有对错的啊，只是你的感觉，觉得这一类比较好。第2类，排第2，好，也有几位，好，觉得这个比较好，好，差不多也是好。如果对我来说，我宁愿你变成这一类。为什么？因为你严格的话，他起码有机会知道什么是错。虽然你的暴力啊，你的很多事情他很难受啊，可是起码知道什么是错啊。如果是宠坏的，就最糟糕，这类是宠坏的嘛，对不对？很自我中心，这里是没有人理的，一定走到黑社会啊什么的，古灵精怪的，走错路了，很容易。好，只是简单说，不要理其他的。我们希望你们变成一个亲力多、管教严的父母，可以写了，就写了。亲力多，管教严，这个才是重点呢。我的人生到了这个阶段，正在开展一段新的侍奉——旅居教导分享侍奉。欢迎你一起参与，拓展天国，鼓励更多的信徒，还有传扬福音。你可以把这段短片分享出去，写下你的1、2句感受，按 like。按下面这个红色的订阅键，免费订阅，再按下这个小铃铛，这样子有新的短片的话，就会自动通知你。